哥哥回来了。表面上是我哥哥，实际上是我老公的男人回来了。你干啥呀？哥哥，我老公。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你亲哥，你要毁了这个家吗？谁他妈说你了？我都说下一仗。妈妈，哥哥，下一周回来了啊！这个多做4个圈。妈妈，这你笑屁呀你！这你个笑什么笑？那咋办啊？